我有一位很漂亮的女朋友，她叫娜娜，她对我很好，每天我下班回家她都要和我拥抱。老公回来啦。嗯，回来了。宝宝又喝酒啦。嗯，又喝酒啦。就这样，我逐渐习惯了每天回家之后都会有一个拥抱。老公，嗯，回来啦。我感到浪漫和幸福。然后孤单被吞没了，直到有一天。老婆，你回来啦。干什么呀？你每天我晚回来的时候你都要抱我一下，今天你也晚回来了，我也要抱一下，我也有浪漫的权利啊。浪漫什么呀，哎呀幼稚。你每次回来我抱你，我是想借机看一下你身上有没有别的女人的香水味，你这脖子上有没有女人的口红印，你这肩膀上有没有女人的头发，还浪漫呢，真笨，笨死了。起来，要不哎呀，这天哎呀太热了呀。哎呀妈，这叫我走路这不得热死我。哎，这谁的车啊？啊，怎么连窗都不关？这也太粗心大意了吧。不过这样的话我就可以干他一票。这也没个音啊，真是天助我也。哎呀，门都没锁。啥车这是？怎么连个灯都没有啊？这什么这 ？PRN 哎呦我的妈！什么玩意？我的妈，连个手刹都没有呢，这跟脚连脚的也不一样啊！别笑！哎哎。不对呀，这脚踏板不是三个的吗？还有一个跑哪去了？哎，说不管，先拿我钥匙给他打开再说。哎，咋回事？这怎么打不开呀？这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哎，这车窗怎么没关？难道是我刚才上厕所给忘了？喂，你谁呀？你吓我一跳，你干什么？发动不着啦，这你的车呀？啊，这我的车。哎呀，看着这车挺好的，怎么会发动不着了呢？不知道啊，不知道这车今天。这怎么回事？又打不着活了，这会不会是你这车太没气儿了？没气儿了？嗯，不能吧？哎，你起来，我看一眼，会不会没气儿了呢？有气儿啊，怎么没气儿？那还能是你这车没油了？不可能，我今天刚把油箱加满了。那
那肯定就是你这车保险到期。保险？这也不对呀、啊，我上个星期刚买的保险。哦，这样啊？那大哥，你需不需要我帮忙？帮忙？你一个姑娘家家的，你能帮上什么忙？你看你这就是小瞧人了啊！看见那一排修车铺了没有？啊，看见了。我家开的，我老公开的。你老公开的？有没有我帮忙？行，等着啊！啊。哎，你到后面去提车。不，这怎么还得提车啊？你想修车不修？啊，修。那我去提啊。哎呦我的妈！累死我了！哎，提不动了，累死我了。大哥，辛苦了啊！修好了吗？啊，修好了。好了。哎呦，大哥，你看这是啥？哎，这是。你的车？那可不，你这偷车贼，在这光天化日之下也不擦亮你的眼睛，敢偷司机我的车？你等着，110。喂，110，今天我帮你们抓了一个偷车贼，就在这东屋里边的马路上，你们快来抓他吧。放心好了，他现在跑不了，他爬都爬不起来。你们快来抓他啊！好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偷车贼，你就等着警察过来抓你吧。哎呀，为民除害，又为社会做了一件好事儿。哎呀，这都啥时代啊，这是！不行，跑也跑不了了，我还是等警察来吧。卖水果嘞！卖水果嘞！卖水果啦！卖水果嘞，不借不要钱。小5块一斤，桃3块，来这边大妹子。小5块，你娘家都卖2块钱一斤，恁家怎么卖这么贵呀、啊？哎呀，大妹子，俺俩是跟你种的，天下无公害的，老没天了，你尝尝吧。啊，我尝尝。啊。啊，不可能的，一点都不甜。要不你再尝一个。嗯，好。喂，他是三娘。不能啊，要不你再尝尝。嗯，你就是便宜的，全是酸的。嗯，便宜。哎，美女，我不买了。不，你刚才可不是这么说的。哎呀，你都要过了，谁买呀？啊，那你这些是买不掉了？谁买要的呀？
这样的话，我帮你处理一下吧。哎，兄弟。